OK，唔該晒。OK，剛剛搞掂。Test 一下。哦，誒，有分別，有分別。哦，有清到，有清到。我现在要先找那条路回去先。喂，有分别，有分别，真的是轻了很多。因为我只是换一个 block 不了，所以它的力水不会说很紧，因为我的 ECU 全部还是 standard 的。然后不过是很明显的 feel 到了那个 torque 啊。那个 torque 的确是有上了不少，是蛮大差别的。有一转我就 feel 到有一点点推我去后面的感觉。哦，哎，有分别，真的是有分别。然后他刚刚换了那个 block， 然后 service 了那个 CVT， 然后什么？然后没有了，就是这样。现在我就要回去我的店洗一下，因为给他们弄得很肮脏啊，我的 fairing。哇！喂，有清到，有清到。其实我们怎样来衡量一个 bike 有没有力，就是。基本上如果你扭你的油，你 feel 你的 bike 轻了很多，就是它 engine 它引擎的输出已经够 carry 你的 bike 的重量。然后简单来讲，就是你一转油，你会觉得这辆你的 bike 好像轻了很多啊，那个就是你就知道说你的 bike 已经是有力了。然后暂时呢，我的这辆 bike 的 performance 的 part 呢，就这个 performance 的部分呢，应该是暂时就是这样啊，我暂时还不会弄什么东西，就我换一个 block 啊，就这样放着先。我接下来要做的是，应该是 handling 跟 brakes， 就是基本上我会换 absorber， 会先换后面的，前面的应该暂时还不用换。然后 brake 前面的 caliper， 它的这个原装好像是 one pot 吧，所以是绝对是不够的，所以我要换一个 two pot。因为我懂我自己的驾bike的方式，所以我的 brake 呢，我都是很喜欢 hard braking 的，所以我一定要比较刺的 bike 比较好，比较刺的 brake 比较好的 brake。然后搞定了 handling 过后呢，还有什么啊？轮胎我又换了，基本上应该就是这样吧咯。然后先用这先，用到等其实一天我已经觉得不够力了，然后我再会继续的弄，下一轮应该是会弄到完了，就是换 crankshaft 啊那些cylinder head。ECU 的 exhaust 全部还有 exhaust 我应该是接下来我会换 exhaust 先，因为到目前为止啦，我还是相信有声的 bike 是会救我一命的如果你是真的是 biker 的话，你绝对同意我讲的这句话。不要以为驾 scooter 就不可以超，其实不是的。我要它有声音，是因为我要我的前面也好，后面的车知道说我在它的附近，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喂，有力了，有力了！因为他们刚才有拿那个 CVT 去洗。之前那个 bike 的店，他帮我换个新的 clutch、新的那些 belt 全部，然后刚才他们只是拿来 service 拿来洗一下，现在我的 CVT 感觉上比较顺了。
现在各车也比较方便了。compare 跟我刚才早上已经是有很明显的那个提升，就是在马力上面。还没有弄的时候呢，我各一辆车，我要转到完了还不能去哦，还要慢慢这边拉着才能各一辆车。像现在呢，我基本上转 half throttle 就有 feel 到那个power 在那边。之前我就是因为怕风，然后我去装了这个 windshield， 这样高的 windshield， 就刚刚好顶到我的就给那个风不要打到我的胸口。然后结果我放这个这样的高度，我穿那种不是 full face helmet 的，它打到我的脸，就没有穿 mask 的话，它可以打到我的鼻子，它的风打到我的鼻子跟我的嘴巴，很不舒服。我现在穿着 full face 当然是没有事了，可是平时我驾这辆都是穿着 half face。half face 的话就会比较不舒服。喂，现在 MCO 怎么这样多车了 ？What the fuck？ 这里是叫什么？这里是叫做 Federal Highway。我觉得应该是有 blocking 是吗？一就是 blocking， 二就是有 accident。他妈的喂，这边的车完全动不到哎，这边是不可能这样多车的。What the heck？ 哎呦，我刚才忘记问那个曼盛的老板，就是阿忠，忘记问他，我现在换了这个 block 过后，我是不是应该打97了嘞？因为我那天拿了 bike 过后到我那天拿 bike 就打油，到现在我没有打过油，我打95。喂。OK， 我吃过去左边。喂 ，ada lingan， 有很明显的提升。当然，我不是说要弄到怎样最大的马力啦。如果要做到最大的马力呢，就要换那个 crankshaft。crankshaft 就是他们所谓的叫什么 jack rod。不过呢，换了那个 jack rod 的话呢 ，engine 就没有这样耐。基本上是那个 block 了，换了那个 crankshaft 过后，换大的 crankshaft 了，那个 block 会顶不顺，就它的寿命比较短一点。除非你很有钱啊，你很有钱到什么地步？就是我换，然后 block 爆了，又再换个新的 block 啊，这样就 OK。不过应该没有什么可能啦，很少人会这样做了，除非他真的是没有什么假的，不是天天假，然后可能爽一次 weekend 上一次云顶这样啊，这样就可以做。我呢，我买这辆是给我做公用的，从我家去我的公司，然后出去拿东西、买东西这样用的，所以是天天用的，所以我就不需要，我就在有限的 budget 以内，跟照顾好我 engine 的一个前提来讲呢，就弄到最高咯。转到完，pick up 有了。因为一开始我有问这个蛮重的老板，我跟他说，我想要改有力一点，不过我不想一次过弄到完，因为他一开始他跟我讲说，哦，你直接 up CC 了，你直接换 block 啊，换 business head 啊，含不换到完啊。然后我讲可以不要一次换到完嘛，我一次换到完，因为我懂我自己有一次换到完，等下我没有东西换了，等下我就闲掉了。所以我讲说，我要分2-3次这样来做可以吗？他就讲哦这样啊 ，OK， 换 block， 然后ECU什么鬼都不用做，就是换 block 了。然后我一开始我还在怀疑，换 block 可不可以哦？结果
very very good。因为这个满星他们是做 scooter 做到已经是出神入化，他们我刚看到我刚在那边看到很多辆那个 X Max 改到40多个 horsepower， 是很劲很劲。X Max 是250cc 的 bike， 他们已经玩到400多500cc 了，所以是 very very good。N Max 呢，我为什么会选 N Max？ 是因为我要它轻。比较适合我天天用啊，在市区这样用。X Max 呢，就你走长途比较好玩，也比较舒服。不过你在市区呢，的确是翻熟了一点哦，就是很重又长，然后推也推到你好像狗一样。N Max 刚刚好，小辆又轻，然后 service 又便宜，因为150cc 嘛。我现在换了这个 block 过后，这个 block 是63.5mm， from SCK Racing 了。现在我的 CC 是193了，我没有记错的话，我的现在的引擎的 CC 已经是 upgrade 了多一个40的 CC。这样基本上就是这样啦。然后下一个影片呢，我应该是会去换我后面的 absorber。因为它原装的后面的 absorber 其实是蛮硬的，前面软后面硬，有好有不好。你如果有一次载人的话就 OK， 像我没有什么载人的话就有点不舒服啊。有时候你过那种路那种斑嘛，你前面舒服后面硬，就奇奇怪怪一样的。所以呢，这支影片就到这边了。你们喜欢我这支影片的人记得帮我订阅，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Come